一个梨可以治疗3种不同的咳嗽，老人小孩都爱吃。梨不仅是美味的佳果，也是治病的良药。中医认为呢，梨性微寒，味甘，能生津止咳、润燥化痰，归肺胃经。那么在调理咳嗽上啊，梨究竟有哪些妙用呢？今天跟大家咳嗽的症状来给大家推荐。今天根据咳嗽的症状来给大家推荐梨的不同吃法。第一，感冒后咳嗽，感冒好了，但咳嗽经久不愈，去医院检查，胸部 X 线没有明显异常，这是典型的感冒后咳嗽。如果是风热了，直接拿冰糖炖梨就能够化解。第二，晚上咳，一到晚上就咳得厉害，这是肺阴亏虚所致，也可以用芝麻炖梨，把梨掏空以后呢，塞进芝麻跟冰糖炖梨的方法一样，熟了即可。3，干咳，咳嗽无痰，或者是咳嗽少痰，痰偏黄色，或是一咳嗽就容易脸红，这是肺火和肝火所致，可以用绿豆炖梨来缓解。切记，煮开花的绿豆是清热解毒的良药，不煮开的绿豆才能降火利尿。治疗干咳可别把绿豆煮熟了，1梨3吃，您学会了吗？